朕身体一向强壮，不碍事。宁淑妍也没有拒绝。躺在床上时，宁淑妍也象征性地关心了喜结鱼几句。萧玉知道，朕陪了他好一会儿，心情倒是平静了些。所幸孩子无事。说来此次若是没有淑妍，恐怕那孩子早已和朕无缘了。宁淑妍睡在他手臂上，垂眸看着被套上金丝线绣的一朵朵精致的繁花，柔声道：那是皇上的孩子，臣妾既然心系皇上，那皇上的孩子，臣妾自然不愿让他受到伤害。萧玉微微动容，下巴轻轻地在他额头上摩挲着。真傻，也不想想自己，万一有个3长2短如何是好？臣妾当时没想那么多，臣妾知道皇上在乎皇嗣，也在乎喜结鱼，臣妾不想见到皇上伤心。他一字一句落入萧玉耳中，欣慰和感动地抚摸着他的头。朕在乎喜结鱼，是因为程家。宁淑妍抬头疑惑地望着萧玉，是因为已逝的程太傅吗？他之前就听喜结鱼说，皇上对程太傅有感激之心，视程太傅如同半个父亲。萧玉微微愣了愣，将他头上的手放下，和声道：夜深了，早些睡吧。宁淑妍含笑应下，心里却陷入了沉思。皇上并未正面答他的话，那就是并非全部因为程太傅。若是因为程家，难不成皇上想重用程家，还是如何呢？如今程家只有喜结鱼的父亲一男子，37岁，正4品将军，想必就是因为他了。第二日，妃嫔们皆是送了好些东西过来，让秋月检查后基本上都收了起来。秋月，内务府是否有我们的人？他想起秋月就是被安排过来的，那么内务府自然的肯定有自己的人。秋月道：原先是有的，就是内务府的李公公，本是备选的总管，但是后来王公公成了总管后，就将李公公调走了。宁淑妍柳眉微蹙，想必王总管也是容不下李公公，所以使了手段将他调走的。宁淑妍端起茶盏，若有所思地吹着淡黄色的茶水。今日皇后说会让内务府送一个宫女和太监过来，我还寻思着若是有自己的人，倒是可以打探些情况。主要是怕送来的人别有心思，指不定就是哪位宫妃的人。到了午后，内务府的王总管就带了3个宫女过来。王总管长得活活一副太监样，脸上堆着讨好的笑容，眉眼之间却透着几分算计。他毕恭毕敬，弯腰道：这些宫女太监都是奴才精挑细选出来的，个个都是拔尖的，请小主挑选。宁淑妍抬眸一看，随手指了2个看着老实忠厚的。王总管嬉皮笑脸道：那奴才就先告退了。宁淑妍点点头，秋月上前塞了个荷包给王总管，王总管当即眼睛微微有些发亮。随后宁淑妍提着让秋月熬的桂圆莲子粥前往招臣殿。萧玉送了礼，还有给自己进封，这也算是给他回的礼了。